木耳下锅，木耳给它焯个2、3分钟啊，焯好倒出控水啊。大葱下锅，小火给它炸一下子啊，炸好给它倒出来啊。锅里来点葱油，来点无头的炒糖色，少来点生抽，蚝油下锅，木耳倒里头，翻炒，下入炸好大葱，盐、味精、白糖，给它翻炒均匀，加入土豆淀粉，炒一炒，葱油倒里头，翻匀，出锅。